外贸实战笔记 WordPressBin.com。 这个视频讨论一个有关于客户跟你要价格的这么一个话题。首先声明，此视频的观点仅代表外贸实战笔记 WordPressBin.com 的观点，很不成熟。如果被各位大神刷到，请谅解此战不成熟的观点。首先，有关于客户跟你要价格的时候，本站认为有3个点。第一个叫做价格数值本身，就是跟你要一个数；第二个 quotation； 第三个 PI。本站将从这3个点进行简单的阐述和表明。什么叫做价格？价格就是一个数值，客户跟你要一个数，要一个金额数，多少钱，多少人民币，多少美金，叫做数。第二个 quotation， 报价。什么叫做报价？报价一般是一个表，这个表里面还有什么信息呢？你的公司抬头，叫什么，在哪里，联系方式，传真、电话、邮箱。接下来的部分是什么？产品 item number， 型号，数值，多少钱。接下来是什么？表尾 notes 下单前给多少定金发货前全款付清，这个叫做 quotation。 PI， 什么叫做 PI？ 全称叫做 Performance Invoice， 形式发票。在没有 Sales Contract 销售合同的时候， PI Performance Invoice 形式发票就是销售合同。所以对于这3个东西要有一个基本的认知。接下来我们讲，客户跟你说，你给我一下价格，你给我一个数值，你到底是要给他一个数值，给他一个 WhatsApp 上、微信上邮件里面打一个数给他呢，还是说要做一个 quotation 的表给他，还是说要做一个 PR 给他呢？比如说你跟客户认识2分钟不到、5分钟不到、10分钟不到、1天不到、2天不到，客户说给我一个价格，然后你一听客户要跟我要价格，是不是要给我下单了？哇，好激动，好冲动！一会儿问工厂，一会儿问技术，一会儿问外协的工厂，一会儿烦老板，一会儿烦领导，一会儿烦同事，给个数值还不够，搞了一个 quotation， 搞一个 quotation 不够，还搞了个 PI。 第一步，你得先去搞清楚你这个客户是什么情况，叫做客户质量的把握，去调查一下他，去网上搜一搜，多大的公司啊，每年采购量多少啊，都从哪些地方采购过啊，一般都采购什么样的产品啊，型号啊，是不是？你得把他这个人搞清楚。问你的这个人公司什么职位啊，上来就要价格，要数值，是不是？要 quotation 啊，要 PI 啊。你给他这个数的时候都要很慎重，才能够决定这个数，它不是你随随便便讲出来的。你得问公司啊，你得问领导，问同事，问老板，问技术，问外协的工厂，自己工厂做不了，它这个东西最后到底是怎么样的这个数值？在你问之前，你还得再想一想，值不值得你花这么多心思去问。所以我们要进行客户质量的把握。你到底什么段位啊，什么采购量啊，给价格，说给就给啊，干嘛的？你得搞清楚客户质量。还有一个，对，什么时候问的？你们2个认识1天不到、2天不到，给一下价格，给下个价格就给一下价格嘛。如果只是那种垃圾询价，1688上随便搜一下，你不是要价格吗？给你嘛。你如果觉得这个客户质量不咋地，你也不想跟他，就是要个数而已，你想暂时的应付下来，你也不想拒绝他，随便给一个嘛，问一下领导嘛，多少钱嘛，给一下就给一下嘛。或者你自己是领导，你自己是老板，这个东西平时大概估计一下什么价位嘛，你也不想好好跟嘛，给个数而已嘛，给一下嘛，给一下无所谓嘛。所以客户跟你要价格的时候，你到底是给他一个数呢，还是说给他一个 quotation， 还是说给一下 P 啊，还是说你值不值得给他浪费时间搞这个数？给这个数的时候，你前期投入了多少工作，值不值得你投入？投入的时候，你有没有想过这些问题？还是说客户上来说给一下价格你花了1-2天、2-3天在那里吭哧撅着屁股，在那里搞一个 PR 形式发票，哇，好认真，好严肃，
都不知道客户问你这个数的时候，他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值不值得给他这个数？你给这个数的时候，你在想什么？你做了什么？你为什么要给他？你给他的时候，你觉得这个数值不值得给？你给出来的这个数的质量应该是高的还是应该是低的？里面的问题很复杂，他不是要跟你要一个数，你也不只是给他一个数，这个数代表着多方因素的衡量与把握。不只是一个简单的数，还有这个数，你是给他一个简单的数，微信、WhatsApp 邮件打过去的，还是说专门做了一个 quotation， 还是做了一个 PI？ 给 quotation 的时候，报价代表着什么？这一个表代表着什么？这个表代表着你对它的重视程度。我重视你才给你搞一个表，我不重视你，打一个数给你就可以了。什么叫做 PI？PR 代表什么？里面有你公司的银行信息、收款信息。给 PR 的时候，代表着下一步钱就要到账了。你认识一个客户5分钟，客户跟你说给下价格，你搞一个 PR 过去说，哎，老板，明天我要到账了，什么情况啊？是不是？更多外贸实战工具，外贸实战笔记 WordPress.com